好，除了关于议题隔空互杠之外，两位总统参选人他们也各自跑各自的行程。我们先来看到蔡英文的部分，为了抢客家选票，民党总统参选人蔡英文今天再度来到了苗栗抢票，而且一天是赶5个行程哦。但这5个行程似乎让蔡英文体力有点透支，让原本就感冒的他，演讲时数度因为咳嗽中断演讲。我们会特别注意到苗栗。 一定让我们苗栗的乡亲感到说有政府在照顾我们，来看好。南下苗栗竹南抢客家选票，已经感冒1个多礼拜的蔡英文嗓子再也撑不住。现在我有点仔感冒着。我讲伤侪话啦。咱报纸有一张照片，跟我不是躺着选，我是。 站着睡着来了啊！我刚才我今嘛有一个副总统候选人，是啥物啦？咳到演讲5度中断，但拼选票，蔡英文豁出去了。我们的草莓蛋酒，等下我喝醉了怎么办？干杯就。随意了啊。 都怪草莓蛋酒太香甜，让感冒的蔡英文忍不住一口接一口。不过和蔡英文一起站在台前喝酒的这位，怎么越看越眼熟？宋楚瑜，蔡英文，蔡英文。对啦，4年前就是他，在蔡英文来拜访大湖酒庄时，高喊宋楚瑜动算。主席有记得你吗？这次再来，他有记得这件事吗？有记得了，但是不在意了。 因为我们主席宽宏大量，这次你就没有在喊？因为已经有主持人了，又怕万一紧张呢，又喊错话。今天呢，比4年前最少加10倍的声势。 4年过去，徐铁龙看好蔡英文。过去深蓝的苗栗县选情出现翻转，为了巩固好不容易经营出来的客家票，蔡英文当场做出承诺：蔡英文答应各位，我们一定会跟苗栗县政府好好的来处理苗栗县财政的问题，让你放心，蔡英文一定不会是说因为是不同党我们就放手不管，我们一定会管，因为我们。 照顾我们苗栗乡亲不分男女，我们一起来把苗栗县政府跟很多地方政府的财政问题，我们一起来改善。强调自己会照顾苗栗县民，蔡英文保钢前极力拉拢客家选民。我爱你，小英，我会把你送进总统府。民视新闻采访张玉瑞苗栗报道。